想跟大家来分享我最近最喜欢的上妆方法 Blend Smart 电动刷具。那它的用法真的很简单，就是挤一泵粉底，平铺之后呢，由内往外这样擦擦擦，它就好了呢。你看，你快看！我觉得它的原理应该跟洗车时抛光的那个刷具是一样的概念。你快看，多平整，2个字平整。而且我觉得它用起来就非常的省粉底之外，它的遮瑕度完全是够的。那天我用完刷具去上班，我同事们都说我今天是不是换粉底？我说没有，我是换刷具。我自己很喜欢 Blend Smart 的一点就是它是磁吸式换刷头的方式，非常卫生的换好刷具。喜欢的话赶紧去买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